来，我们先三声佛号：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好，同学们，大家晚安，大家好。好，先说我们今天上课的内容哈。我们今天要继续上第九个回向哈。上个礼拜我们只是开头，先介绍这个回向的一个第九个回向，好，解释这个回向的名称的含义是什么？我们先就是大概说，这个名称叫做第九个回向，叫做无缚弃缚啦，捆绑无缚无着解脱心回向哈，有点长哈，这是第九个回向哦。啊，对，无缚无着解脱心回向哈。当然我们刚刚在还没开始上课，在调整那个器材的时候，我们稍微就是讲了一下一些跟同学在谈了一下，就是他的一个他早期年轻时候的遇到的一些经验故事，嘿，才知道说哦，这些长辈们早期那个时候的年代，大概应该是有民国，应该是，刚才人家讲的那个是哪一个年代？大概民国五十几年的时候吧。刚刚在讲的那个，民国到六十年的时候，哦，那也大概五十年前了嘛。那个时候整个环境都是还是很。很艰苦的阶段。过年吃一次鸡汤，对，真的是很困苦。我记得以前是我一位老师，他跟我说哈，以前有一位就是后来是变得，我们不要说是哪一个财团的名称啦，好，就是说到现在就是变得是一个很大一个财团。他们当时在起步的时候，那个，这是我上课的时候听我的一位老师跟我分享到，应该也是他有听到的这样子的一个故事，就是说，那一个那个算是财团的董事长，他的妈妈应该也是很辛苦过来的，到他儿子这一代，就是整个的公司啦、规模都变得很大，吼，算是。台湾算是前十大企业里面的，那他就跟我们讲说，那个这个大的这个财团这个儿子，他的妈妈以前也是很辛苦的，而且是个大家庭哦。他们为了要省那个柴火瓦斯，因为以前没有瓦斯嘛，以前是用木材点火的。好，那他妈妈为了省这个木材，他用一个。因为大家庭吃饭都是大锅子哦，大锅子哦，很精彩啊。他妈妈为了省这个木材，他们的大锅子里面，一个大锅子里面炒四五样菜，就说这个大锅子平底锅里面，他就分这一区，这一区可能是炒地瓜叶，那一区可能炒比其他的菜。一个锅子里面哦，一个大锅子里面炒可能很多样菜，他是为了要省那个木材这样子。我听了这个我真的很大开眼界，让我觉得哇，那个时候的物质各方面真的都是很不简单，然后再遇到长辈们能够从这个生活里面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勤俭的一个这样子的方式，好，一个大锅子里面同时可以煮三四样四五样菜，我们现在不是一样一个炒一个炒一样一样炒，他那个时候是跟我们那个老师跟我讲，他们那个时候的时候，我是一个大锅子里面同时这样子很多菜同时这样子进行，为了要省那个柴火，哦，这个真的嘿好，这个我们可以来了解一下嘛，哦，这样子他的生活上的一种另外的一个做法一个方式，哦，好，
那接着呢，啊，我们回到我们的课文哦，回到我们的课程哦。诶，我们等一下会从哈，还是从第九个回向开始？好，我们可以看那个课本。好，先准备哈，课本是在700，好，从784页开始哈，倒数第二行哦，开始是第九个回向哈，第九个回向，我们还是先从简单。大概再把这个回向的名称，在一个重点式的，我们再复习一遍。好，那我们这一品哈，顾名思义叫做回向品哈，那有10个回向。到了这个，因为前面是第八，我们有10个回向哈，前七个呢，就说。前七个回向是叫随事行，比较强调在事项上面的一个回向经文的描述。后三个就是说第八、第九、第十个回向是称理行，也就是说这个理体这个部分哈，比较强调在这个地方。那前七个回向是在事项上面描述的比较详细哈。那读到了这个。我们现在读第八个回向哦，第九个回向，我自己主观的一个心得就是就是我认为到目前我才发现十回向这一品真的很精彩，而且很重要，非常重要的地方的原因是为什么呢？后面我们读到后面，好，就会读到有一句，就是说。第十个回向会做结束之后，会有一个回向，就是不是回向，会有一个很重要的说明，就法藏大师告诉我们说，哈、哦，这一品哦，十回向品哦，其实是在讲普贤行，普贤行最详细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回向这个十回向品里面，非常详细的告诉我们。其实就是在讲这个普贤行很细致、很非常详细的地方，是在第十，就是说这个回这一品这一品，乃至于到第九个，好，我们今天就是正式进入第九个回向哦。第九个回向整个是在更详细的在讲普贤行，普贤行的体用，好。那再来就是说，第九个回向就是要表现出体用无碍行，在因为第九个讲的是说无浮无着解脱，也就是说，它后面还有两个，应该是还有两个字叫心解脱，无浮无着心解脱回向，解脱善根回向这个地方。到了这一第九个回向，就是很清楚的把普贤的德以及它的用以及体，可以说是体相用，很清楚的表现出来。在这个第九个回向哦，我们等一下读的时候就可以读到哦。那对于这十个回向的名称呢，法藏大师有帮我们做一个很简要的解释，每一个回向的一个，就是说略明，就略略的解释，大纲式的解释这十个回向，每一个回向的名称哦。像第九个回向呢，叫做第九个回向叫做无浮无着解脱心回向啊。那他会把就解释说不为相，相就是外相，不为相浮系浮。不愚见，不愚见就是不会随着外境所起现的而产生执着。好，不愚见着作用自在，作用自在，顾名什么？顾名解脱。好，这样子。那这个是把这个先第九个这个回向名称先约略的先解释。那到了。真正进入第九个回向的时候，就会解释得非常的详细，在这里面。好，所以他这边是
别这个叫做别释，再另外简要的解释十个回向的名称哦。好，叫别释这个回向的名称。那再来就是说，哦，这个前七个回向是事项上面的，但不是说后面的称离行就没有事项，还是有，只是说在经文呈现出来的内容比较分量没有那么多，或者说没有那么明显而已。那为了要这样做一个差别上的区别，所以会有说啊，前七个是随事行，随着事有巧变行，好，巧方便随事行，后面是称离行。那称离行也是会有事项上的一个表现呐、啊，只是说它在经文的分量上会比重比例上会不会那么的多？哈、哦，那也是因为这样子，我们再来看哦，说那第一个回向不是说救护众生离众生相回向是第一个回向嘛？哈、哦、的名称哦。然后再来针对着这十个回向的一个重要的它的特色或者重点在哪里呢？如这边有描述说，哈、哦，第一个回向叫做救护众生离众生相回向嘛，哈、哦，说悲就是指说，哈、哦，悲跟智。因为离众生相必须要有智慧，那救护众生是因为悲心啊，所以第一个回向是悲跟智都要强调，好、哦、啊，所以第一个回向就叫悲智不住明行本，是指这个行的一个根本哦。说第一个回向是指的是作为悲跟智作为这个第一个回向行的一个根本，所以他说悲智不住明行的根本。那后面四个。好，四个后四名形的形象，就是说这个回向形的详细的形象分有四个。首先就是算是第二个回向开始哦，这边有标二嘛，哈、哦，二是指第二个回向，三是第三个回向，依序，好、哦，以此类推，是第四回向、第五回向哦。那第二个回向是叫做起行心坚固，就回向那个行是坚固的。起行心坚固哦，就比如说我们刚刚看到第二个回向叫什么？不坏回向嘛。那个不坏这个回向是在三宝，对于三宝的信心坚固不坏，坚固不坏啊，所以它称为起行心坚固。那个坚固心不会，坚固不容易被摧毁，好、哦，不易毁坏。那第三个回向叫做。约佛，因为约佛广辩是指说向佛学习，因为就像第三个嘛，哈，我们第三个回向叫做什么？等一切佛，哎，就是学三世佛所做的回向哦，跟三世诸佛学叫做等一切佛回向，是跟三世诸佛学哦。好，然后呢，第四个回向我们看这里哈，第四个回向叫做说这个回向所产生的力道能够骗一切处。这个回向所产生的善根累积的这个善根的这个力量，能够骗一切处哦。它指的是这个好。那再来呢？好，无尽功德，也就之前我们所累积的一切的这些，从初回第一回向到第四所累积，以及到了我们前面有一品叫做无实无尽藏品。实无尽藏品哈，以及这个前面这四个回向所累积的善根是已经是无量的，无量无边的，它具备这些无尽，好，所以它这边这个回向叫做哈无尽功德藏，是告诉我们就是说，哦，目前从前到目前为止所成的这些的功德是无尽无量无边的，好，来把这个。做这样子的善根的回向，在第五个表现出来。那第六个，就我们之前说过哦，他是在成就这个布施哦，成就这个布施所成就的这个善根累积的这个善根，那能够成就布施，用身哦，用身体去做回向。这个身体是怎样？从我们的每一个
每一寸肌肤开始都可以做布施，很就近的布施。而且呢，这边的何也能够做到如此呢？这边指的是，好，我们接着这个后面，接着就是说哈，好，第六个，我们刚刚讲到第六个嘛哈，就大概讲第六个随顺平等善根做的是，就是最针对这个布施做的非常的就近。好，身体法夫每一个部分都做一个做这个布施哦。那包括所有的一切财物啊，这些的。好，那因为这边这一个回向行里面呢，第六个我们之前有说过，它是以的是转轮圣王身去做这样子的布施的一个这个行为，是依转轮圣王身的一个，好，他所有的一切做这样，所以这是第六个回向在这里面哦。好，那这里面强调的是三轮体空的布施，叫做施觉三轮，叫顺平等。好，这个善根的回向，还有呢，第七个随顺等观了，随顺等观一切众生，这是第七个啊。第八个是称如相回向，就是我们刚读完第八个呢，叫做跟真如相合，跟以称如相回向，这是第八个哦。那我们刚才就是说，再一次就是不断的在跟同学，就是说把这个十回向能够很精确的，可以说比较知道，因为详细解释的经文是很解得非常的详尽嘛，哈。那讲的这个经文是非常的量也多，第十次回向品的量很多的，在经文的篇幅哈。那祖师像三祖法藏大师在解释这个十回向，他解释也非常的详细哦。但是在这么详细的这个内容里面，我怕我们同学在了解这一品的时候，不容易去掌握到他的一个每一个回向所要给我们一个重要的特色在什么地方。所以在这里我们就可以参考真念探玄记的帮我们解释哦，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哈，第一个叫做悲智不住嘛，明行本是这个回向行的基本，最基本的是要悲跟智，不能没有它，这一个这个回向行的一个基本的哈，一个根本，先把第这个部分先提出来哈。那后面的继续做第二个回向，叫做起行心坚固哦。这个第二个回向起行心，这个行心的坚固是对于三宝的信心坚固，好，不退的哦。因为到了这里，已经不是实性位的信心了。实性位呢，它不还没有入这个阶，还没有入这个52阶位的。好，因为性位还没有入位。好，因为他的信心还是摇摆不动的，还没有很坚固。好，但是到了这里的这边说起行心坚固，是指这个对于三宝的这个信心非常坚固不坏了。好，这第二个回向哦。那第三个，好，我们就看后面三，就是第三个回向是从佛的立场。好，这从佛的立场是说跟三世诸佛学回向，跟三世诸佛。好，那第四个回向是指说哈，约法显片。第四个回向呢，是指说，这到目前所累积所修的这个回向所累积的这些善根的那个力量，它这个力能够骗一切处，是在这里。它约法显片，指的这个回向所累积的善根是骗。能够骗一切哦，骗法界哦，到这里哦。好，那第五个呢，是第五个他说约得显多，就是告诉我们说第五个回向是叫做无尽，我名字是叫做无尽功德藏嘛，就是指说
第一个回向到第四个回向，目前这些乃至于到第五个哦，以所累积的这些善根功德，哦，是无穷尽的，哦，已经是无穷尽的量，这样子的，哦，所以在这边说，这个德在这个善根回向所累积成这个善根的福德功德是这样子，是多片，好多，也就是说的是无尽这个地方啊。这边是说的是第五个约德，说的这个回向所能够成就的一些行德啊、功德啊、福德这样子的多，好，这是第五个回向，就叫做无尽功德藏嘛。好，在这个因为我们所由回向所形成的这些善根，好，是无量的，好，那到这边是第五个咯，然后再来第六个回向自行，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哦，它是用以举布施为例，哦，用特别是指的是转轮圣王身所做的这个布施的这个回向的这个的内容，那这里面说的是自行，哦，还有这个说形成的包括有字哦，虽然说是布施，可是它里面也有字，好，自行成就。那第七个叫如相回向，虽然说我们之前读的这个上面是称叫做这个如呢，是放在用这个如，就是指真如在这个地方，内容是从真如的这个立场去描述的啊，所以在这个回向里面呢，有很详细的介绍到说真如呢，他有祖师他有依据不同的经论，而且会提出有所谓的一种真如、两种真如、三种、四种、七种乃至到十种真如的这个详细的这个部分哦。好啊，那所以第七个回向就是如相回向，就是在这个地方说的是悲，同样也是这边也是有做的是悲行的成就，虽然说是有举的是如相回向，但是还是有悲行的这个地方。我看我这样的讲哦，第七个，好，我们更正一下哈，如相回向是第八啦，是第八。我刚看到这个，好，悲行是第七个，好，悲行成是指第七个回向是指说哈，随顺等观一切众生，用的是这种等观一切众生，就这是平等观。好，第七个，好，那刚刚说的这个如是指第八个回向，所以说后面的第八、第九，等于是我们今天接着要上的第九个跟第十个，后面是在讲称理行，好，在这个地方就是后面这三个，好，从真如跟这个内容是与真如有相关的第八个回向，那第九个这个无浮无浊解脱心回向。特别在强调这个普贤行根德以及普贤行的体相用的无碍，在这个地方，好，在这里，那还有特别是针对这个什么叫做无浮，什么叫无浊？无浊是放在智的地方，智的部分，我们等一下读的时候会描述到哈，会有解释到。好，那无浮呢？无浮的这个意思。的内容是跟，等一下哈，我一下刚刚又，等一下我们就会再接着说，好，就是我刚刚说的这个佛那个无着是针对的这个智慧的部分，好，那无着呢，我们大家看看呢，无福细福的福哈，后面我们看后面会怎么说明，我们大家会知道，就知道哈。好，那再来就是说，随事行前面七个哦，是在前面七个回向是四行四相上面，那后面八九十这三个回向是称理行。那称理行像第八个后三，就只是说第八个第七个回向就显体深广，这个体这个回向的这个形体深广。那第八个回向叫做体用哦，就是说依体起无方大用，无方呢就是指说哈，这个用这个业用是无穷尽的，
无可穷尽，叫无方大用。那最后一个叫做体用无碍，圆明自在，说的是乘法界，乘法界的这个回向，就针对第十个乘法界回向的这个内容来说的。那所以我们刚刚吼，就是帮同学来再把这十个回向它所具有的主要强调的，或者说它的一个特色在什么地方，好，我们看这边就可以帮助我们有一个概括性的一个了解。因为经文的篇幅确实是很多，而且讲的也是很详细，那透过这样子的解释呢，可以让我们知道说，哦，十回向里面它是理跟事都具足了，理跟事哦，理事无碍，吼，这个是这样子，这边帮我们分解释出来，就随事行跟称理行，好，在这地方，好，那再来呢，我们接着呢，再一次就是说，我们把这个这一品哦，我们这一品说回向。回向哪？回向三个，就是说这个三个是通十个回向，就是所谓的回向众生、菩提跟回向实际。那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十个回向里面都不离不开这三个，就是众生、菩提跟实际。那所谓的众生是指说哈，因为在这里是指菩萨就是所累积的善根呢，不能够没有众生，不能够离开众生，所以说菩萨善根必依众生成，好，不能没有众生，这是一个所对的一个对象。而且呢，不离开众生是为了要救度，好，所以说既然是菩萨呢，必为度生，好，这样子。所以呢，救生具故理须相比，比这个比就是指众生哦，吼，就这样子。好，那我们知道说回向众生的这个内容，这个众生是跟菩萨要回向，不能没有众生的一个所缘境，好，不能离开众生，而且为了这个要回向，也是为了要救护教化。好，这个众生有两个意思哦，那。回向菩提呢，好，就是这菩萨要回向的这个呢，是要依大菩提心，不能离开菩提心哦，好，而且呢是要成就无上菩提，好，这个是回向菩提的两个意思哦，好，好，再来实际呢，回向实际呢，每一个回向都有回向实际哦，所谓的实际呢，是指说这个善根是圆成无性，是一缘起无自性，依因缘缘起无自性，依于真而成就的。好，而且呢，菩萨这个所谓的回向实际的这个实际，是指说正哦，菩萨这个回向所正呢，是正这个真如真真理啊，这个法性啊，这样子被无明，也就是说是离开无明哦，好。不能掺杂到无明这个部分，它是有智慧在这个地方，所以呢，每一个回向都不能离开众生、菩提跟实际，那每一个都各具两个意思哦。好，就刚刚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部分哈，好，回向实际就是依于真，因为缘成无性，要依真而成的。而且呢，菩萨是正的这个究竟啦，或者是说真如啊离体这个部分，他被无明就是就离开无明，就是等于是这个被我们就被反了，或者是离开的意思啦，好，是这样子。这是我们在这个地方再一次的强调说，这一品十回向品的一个重要的地方在这里哦。所以如果要写这个，有兴趣的同学想要了解说，想要写心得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就可以足够让我们参考，就是说
这个十回向的这一品里面呢，所谓的回向是指什么？好，定义我们就可以很清楚了。哦，众生菩提跟实际，好，这个是很重要的，最基本的，每一个回向都不能没有这三个重点。好，而且呢，每一个回向都有它的行跟果。好，在这个回向里面啊，再来就是说，这一个回向到第八个里面，第八个回向呢，第九个回向就是在表现普贤行 的一个重要内涵，就是说法藏当时告诉我们说，要确实了解什么是普贤行呢，来读十回向最清楚了。十回向品是把普贤行讲的最详细的地方，普贤的行德以及它的业用体性，在这个回向品里面，第九个回向里面讲得非常仔细，很详细。对，所以到目前我有一个心得，就是说，哦，十回向品真的非常的，它内容很丰富啊、哦，然后告诉我们说，真正的回向内容，哦，告诉我们它的详细的内容。一般我们所了解的回向呢，有一位学者，他有研究回向、哦、他是从小圣开始，从阿含时期、哦、一直到大圣，对于回向的一个研究，他有这样子的一个。那早期呢，一开始早期这个初期的时候，原始佛陀时代，那个回向是其实是用一种咒怨发愿的一种形式来表现的。那到了大圣呢，慢慢形成这种回向的一个好。那当然他有提到大智度论，也有提到好其他经论，也都会有提到回向的这个内容。好，这个是我们再一次的把这个回向所一个重要的一个基本的地方，让大家再来复习一下哈，也就不能忘记这个基本的它的一个重要的内容在这里哦。好，那后面就是详细的一个一个解释哦。好，那接着我们就来看哦，开始我们读的是第九个回向哦。那第九个的回向名称叫做无浮无浊解脱心回向嘛哈。好，首先呢就是指名字，所谓的好无浮跟无浊都不一样，还有解脱跟心会不一样，那为什么偏偏举心呢？好，为什么偏偏举心呢？那这个心其实是通前通后的，都不能没有的。那我们先一个字先针对这个第九个这个回向的名称、哦、来了解什么叫做无浮无浊呢？也就是说，无浮无浊是指说离凡，离开哦，远离这个凡夫，不被生死所捆绑，而且呢，这个是突出于小圣的，好、哦，以出这个出小圣，对，出小圣不着于涅槃，好、哦，不会就是要入涅槃，好、哦，出小过不着涅槃，因为在二圣他是要就近解脱嘛，好、哦，四果他就解脱，他就入涅槃，好，出小故不着涅槃，它是已经超越了小圣的这种的，而且呢，离六世的外境，也就是说，遇到六根六尘跟外境相对应时候所产生的，一些心理的一些都不会产生执取哦，不会受外境所执取，离六世嘛，吼。离六世取外境不服，不会被不受戏服哦，好、哦，这样。那这边说离第七执于内地取，离第七执于内不着，好、哦。还有呢，离现行服无种子着，好、哦。这从现行跟种子的这个立场来说，这个无服无着的内容是这的含义在这里哦，好、哦。还有呢，无惑丈夫不会受到一些惑业、哦、
迷惑惑业的戏服，好，也没有障的这样子的障碍，好，再来说无初始，也就是说这个回向呢没有那种初的习气烦恼，初的不是维系的，好，这样，所以后面呢会介绍说这个回向里面呢能够知道很多的维系智，具有维系的智哦。好，那在这里的无浮无浊第六个解释这个无浮无浊第六个意思，就没有初的这样子的烦恼习气。好，这边如他讲，无初始浮觉习气浊，好，不会受到任何习气的一个执取所执着，好，所以叫做无浮无浊，说明这个回向的体性形体哦。先解释什么是无浮无浊，就是离凡夫离六世的执取，离种子习气，好，不取有，不执空，不取有。有的执着也不止有空，空有都不取不执，而且没有惑障，哦，在这个回向哦，而且初始的这个习气、觉习气等等、现行等等这些都没有，哦，不受这些的执取哦。再来这解释什么叫做解脱，何谓解脱呢？在这一个回向呢，叫做所谓的解脱是指说无碍。大用无碍，脱离诸障碍，脱离诸障碍才能够让这个回向行有一个大的业用，作用功能作用哦。好，再来解释这个回向的心，这个第九个回向叫解脱心回向的心是指什么呢？他这边的心是指说是指说。这个心是指这个形的形体哦，心者是形体，就是这个回向形的形体哦，所依之心哦。那这个所依之心是指菩萨哦，大智之心是善根，为善根所依哦，是善根所依。再来解释说，以此心中所设的善根，用来持回向，皆用持回向，是这样子，好。而且呢能够依于此心呢，用所依之心能够成普贤，好，深广之德，深又广的这个德，所以称为这个回向的名称哦。好，一个回向的名称就具有这么详细的内容哦，无浮无浊解脱心回向哦。好，在这里然后再来呢，一个很清楚回答啊，为什么只针对着这个心呢？为什么只强调这个心呢？这边就有一个问答说哈，说下文就下面经文就说无浮无浊解脱等所设干善根也可以成回向啊，哦，为什么特别标举心呢？好，那这边的回答就说啊，其实这个心呢是通理时通语，就说它通以下后面所有的一切。一切都不能够没有，好，所以说比下文十门当中后面会解释哦，就是说后面就是所谓的举一千就是一千句经文上面，好，都不能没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心的一个所依心，好，强调这个所依心的一个不能离开这个哦。他这边就随着后面的所出现的文呢，就会表示出来为什么。好，那这边就是说，无浮无浊心内有百门，乃至于广，可以通到千门这样子。好，这个是特别针对这个回向名称的一个解释哦。好，再来说啊，为什么要说这个回向名称呢？因为前面呢。它的用意啊，来意就是为什么说这个第九个回向呢？因为前面的回向是，八个回向是会向，好，重体，
那现在第九个回向是一体起用，显纯熟自在，因为这个回向特别是在举的是普贤的行德 体用哦，举这个体特别是在体用这个部分来显现这个纯熟自在，在教化上以及那个普贤的身口意三业的一个纯熟自在哦，用意是在这个地方。好啊，所以第九个回向呢，很可以来作为表现说，因为第九个回向后面也会解释说哈，这个是指佛的大行，因为我们知道说，这个毗卢遮那佛哈，它是法身这个部分哦，那法身是在佛境是不可说的哦，哈。果分不可说嘛，那因分呢是放在普贤的行的地方啊，所以呢普贤菩萨是作为毗卢遮那佛的一个代言者，好，我们就是说一个方便借用一下，就是说普贤的行以及普贤的德来呈现，用来标举这个佛毗卢遮那佛的这个行跟德，这样子，因为普贤所证入的这个法界，等于是佛果的意思。那因为佛果，我们前面那个一开始整也可以说吼，是整部这个华严经要呈现出来是佛的这个果德是不可说分，因分可说是透过普贤的行德来表现出来的。那特别是在这一品。尤其是在第九个回向，好啊，所以说一体起用显的是这个普贤行德的纯熟自在，那后面会很详细，放在普贤的三业哦，三业的大用，好，在这个地方，好，用意是在这里哦。好，那后面再来接着说，那第九个回向它要显出来这个体性在哪里？这个体性在哪里？好，就是。就出现了来了，就说普贤的三业无边自在，普贤的三业无边自在哦，好，而且深广无碍，大用无碍，这样子。好，先把这一个回向它的名称用意以及它的体性含蕴告诉解释完之后呢，接着就是只要进入这个经文的部分，开始进入经文了。那第九个回向的经文里面呢，都一样哈，都分长行跟偈颂。那长行有分行跟果，好，这个是每一个回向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架构。我们来看哦，开始先说哈，这个长行里面先标举说这个回向名称何等，什么叫做第九个回向呢？好，先把这个名称。解出来，告诉我们，然后后面再接着解释哦。解释完之后呢，再来结哦，结哦，就是因为什么叫做第九个回向呢？然后就解释哦，有什么什么什么的。好，这边如这边说有一千门的这个内容经文，后面解释哦，如此，因为这样子，从上面所说的是为菩萨摩诃萨第九个回向，所以说。哎，就前后呼应哦。先标举这个回向名称，后面再做一个小结。好、哦，因为所做的这些内容，经文所描述的，所以称为第九回向。好、哦，结名这样，所以就很这个，很清楚哈、哦。好，这边是接着来解释哦。长行里面哈、哦，先解释说哈。哦这个长文行里面有一千门，就是指的是说这个经文里面一千个，它其实是用十个来先从写一百段的这个经文，它从分成一百个来，那、啊、后面呢九百就是以一个类似象征性的来说，哈、哦，从我们看这边的这个解释，也就是说。后面的九百个呢，是从心跟身来看的。好，无浮无着心所摄善根，还有呢，无浮无着解脱身所摄善根，来这样子分。那这边我们依序来看哦，就是说先看前面的一百门好了，那后面九百个，我们等一下按照次序来看哦。
前面的100门里面就分哈体跟用，体跟用哦。体呢20句经文，用呢有80句，加起来是100句嘛哈。那主要是在体是指不清，就是说不清心，因为就像前面讲，为什么叫做这个回向里面跟心有关系呢？所依心哦。那这边就是指第一个，先把这个不清心的这个善根举出来。什么叫做不清心呢？也就是说，对于所有的一些维系的善法，都不轻易的放过啦，或者是不清心，也就是不会忽视或忽略它，吼，即使是微小的一个善法，也是视为是很重要的，好，是这个意思哦，不清就是那也是视为是很重要的哦，好，所以这边解释说何故不清，然后指这个哦，好，我们看经文怎么说，第一句就开始就说吼，菩萨于一切善根不生清心。好，一切善根就没有分哪些所有的，那有分轻，不管是轻重粗细，所有的一切善根哦，好，乃至于说我们在地上随便捡起一张纸屑，那也是一个善根哦，好，不会因为，我们有一句话，古人云说，不因善小而不为。不因为这个善法这么的微细，这么微小，我们捡起一张垃圾是很微细的。不因这个么色这么善这么微细的善而不做，它仍然还是可以成就我们的这个善根哦。好，那古人说不因善小而不为，不因善小而不好，不因恶就是恶法，不因恶小而为之，不因为。哦，这个恶法是这么维系，不足以害怕哈，也是要小心的哦。好，我们先说不因善小，就是指这边这个一不因善小而不一切善根不生清心，对于一切的维系的善法都不放过，也都不会忽略，都是很重视的哦，这样子哈，好。是这样。好，经文是这样说。好，那这里呢，的解释是说，哈，出生死善根不生清心，是这样子。以下都是这样子来告诉我们。那经文会提到哪些不清呢？包括哪些个内容呢？好，这边就我们看，好，这是就是指这个地方。我们再问一下，不，再解释一下，就。更有甚妙善根，就是有个问答，为什么叫做不清呢？哈、哦，这就还有很多甚妙善根呢、啊，更多殊胜善根和故下，为什么等等，只说明那个不清呢？好，那这边回答就是说，此最为少，世人所轻，所有的很微细的善根，就是被我们常常所轻忽，哈、哦。那菩萨呢，在教化上连这么维系的他都不会，都不放过。菩萨收摄嘛，好、哦，都所有的一切维系都不舍了，更何况一切的呢？好、哦，而这样子回答，为什么叫不清？就是所有的一切维系的善法都不放弃的哦。一小音声，乃至于《法华经》，乃至一小音称一小音就称一句佛号，乃至称一。你念佛号哦，《法华经》中乃至一小音皆已成佛道哦，吼、哦，这样子。还有呢，一个小小的、一个洒扫的一个小动作，也都能够累积善根，好、哦、成佛果哦，这样子，好、哦、也不可轻忽它在这里哦。好、哦，这边有这样子的一个解释哦，有这样举这个经文有这样解释，所以说。这个不清里面呢，它就包括哪些呢？这个不清就是指可以离恶，好，因为我们不离任何一个微小善法，都不舍弃呀，好，而能够摄善法，离恶摄善，而且能够长养善根，广修，
广修善根哦，吼、哦，在这里。好，我们看经文就这样描述，详细的在这里哦。所谓的不清包括哪些呢？不清出生死心，还有不清色善根心，还有不清什么呢？专求一切善根啊，悔过心，哦，忏悔。我们有一个很一个悔过忏悔的这个心，也是不可以轻忽它哦，哦，就是类似就所谓的反省啦、啊，好、哦、悔过、啊、这样子。它也是可以累积善根的哦，也不可以去轻忽它，因为我们前面在读这个回向里面哈，读诵、发愿、悔过、回向，这些都可以累积善根的，前面我们之前有上过，悔过心也是不轻，还有随喜，五悔法门里面悔过随喜。好、哦，发愿这样子，这些都是可以是一个善根呢、啊。不轻随喜善根，还有不轻理他方佛心，还有呢恭敬合掌，好、哦、这样子的，还有呢礼拜塔庙尊重的这个心也不轻哦。还有呢不轻什么呢？劝请他方佛转法轮业心，在这个地方好。都不会用这个不轻的这个心呢，就是不会以为这是这么维系的就轻忽它、哦、这样子。这个经文里面就有列出这几个告诉我们不轻的这个内容，先这样，先在一个个别的详细、哦、就十个、哦、这个里面哦。那还有呢另外的十句，叫这十句里面呢作为这个那个回向型的体呢，就是指第二下面的十句，就是指积极长养善根哦，积极长养善根的回向哦，好、哦，就是这二十句里面是解释这个回向的体，那后面的八十句是指这个回向的用哦。好，后面的积极长养，我们等一下再来接着读后面的部分哈、哦，我们先暂停一下哦，好。同学们，我们接着是看下面哦。我们刚才读过的是，就是指回向的体，它的体性哦，那就是首先这个是以不轻心，不轻忽一切微小的善行哦。好，它后面呢，就是指的是积极长养善根哦。那积极长养善根的内容怎么说呢？里面有说哈、哦，因此这边就开始就说。由于前面的，因为前面不是说不轻吗？不轻，我来看哦，不轻哪些呢？的内容呢？嗯，不轻里面的内容就包括不轻摄善根心，还有不轻出生死心等等，悔过心呢、啊，随喜善根等等哈、哦，这些他就这边就举说，以由不轻前诸善根故，是故常乐摄受彼善。好，对于前面那些这些都是微小的善法嘛，好、哦、不轻忽它，好、哦、所以呢它就能够摄受这样子的善根，这么微小的善根都不轻忽，所以它能够经常啊，好、哦、而不是只是因为对于微小的事情其实在我们周遭是会常常遇到的，我们要遇到那种比较特殊的那个是偶然的，好、哦，但是呢，在这种小小的、这种微小的这个善所能够累积的，是在我们周遭其实常常会遇到的哦，所以这常常，而且是非常经常的乐摄受这样子的善，好、哦，因为前面的，好、哦，因为不轻忽前面诸善根故呢，所以才能够常常乐喜爱。摄受这样子的善根哦，如经文说，常乐摄受彼诸善根。好，是先把一个总的先标举出来，然后下面就是个别，就是个别的有哪些呢？比善根哦，好，个别的，因为这里就是如何，这边讲的是积极长养，积极长养哦，好、哦、的这个善根就包括哪些呢？就包括呢？
气，好，思念不断啊，好，还有呢，增长啊，巧妙啊，巧变啊，善巧方便啊，而且是指不染浊心，不染心，好，而且以正心，好，这个部分，还有无过失，好，还有呢，能够成就佛果啊，这部分，还有得佛果，好，顺向佛果，正得佛果。我们看经文里面怎么描述呢？这个别的部分呢、啊，总的部分就是不总的部分就是由不清前面诸善根嘛，好，而且常乐摄受彼诸善根呢，那个别的有哪些？因为是总的，然后个别有哪些内容呢？就是指这个部分了、哦，不坏，坚固不坏，而且安住这些彼善根，就是指上面的所有的善根思维，还有长养，好不着，还有正直心，好不选择彼善根，好不做拣择。这样子，还有呢，随顺诸佛境界善根，见彼善根得自在力哦。在这边的意思，就是在这里解释说，就是如第六个说，具正直心，具彼善根，就是指说，以正心而成彼故。好、哦、啊，第七个经文说，不选择彼善根，是指说，这边解释说，无过失可减却，故云不选择。无过失可减却，也就是说，以上，也就是说，所要成就这些善根、善法，这些善根本来就是正当的，就是善法，没有可以再让你再去拣择了。好、哦，它本来就是纯正的、清净、无染的，那你还要再做什么拣择呢？无过失嘛，哈、哦，无过失可减却，故你不选择，不用再去做。思维分辨分别拣择，这样子，好，好，一恶又亦有善思收故，你不选择，好，就是这个地方，好，就是个别的有九段的经文，个别来显现出来，就是这个色受彼诸善根，就是个别的分别的，告诉我们有这九个，其他的。哦、个别有九个的内容，好，那这边呢就是这二十段的内容是告诉我们，就是指说这个回向的体哦，回向的这个第九个这个回向的这个形体，好，先从不轻忽心，还有能够积极长养善根，再来后面是它的用了，前面先说体，那这边来说用哦，好。那用的部分呢，就是包括甚深跟广大。好、哦，我们之前刚刚说，我们回向三个地方嘛，就是回向众生、菩提跟实际这三个哦。那这里的回向的用呢，所回向的这个的用，就是指这两个部分哦。这个就是广大跟甚深。广大是指菩提跟众生，好、哦，出嘛就是第这个广大回向是指菩提众生回向，后面甚深回向就是指的是实际回向哦，好、哦，就是把这两回向三处的地方来作为这个回向的用啊，前面是体哦，体要记得这边这个比较重要，这个体就是指不轻忽心、不轻心，还有。积极张扬，那它的用是在广大跟甚深，好啊，用的部分是针对菩提众生跟实际，在这个范围里面来讲，这个回向型的用哦，好，那这个广大跟甚深是在开始要解释普贤的德用了，这边开始就进入到这个德用的部分哦。好、哦，就是我们看这边应该是它的架构是附属在这个回向的用，好、哦，那还是有分总跟别来看哦。所谓的总，同样也是指说
解脱心、轮回之心，以及所回向的，好、哦、两点，这边在解释哦。那看经文，经文怎么说呢？也就是说，哈、哦，以这个第九个回向嘛，哈、哦，叫做无福无着解脱心，比善根回向，能够具足普贤身口意业，在这边就是这个回向的这个广大的回向。就是把普贤菩萨的这个身口意业先提出来，好，在这段经文开始，把普贤菩萨的这个好、哦、所要具备的这个地方举出来。那这边就有一个问题说，那为什么不说回向众生呢？好，那这边的回答就是说，因为经文没有提说，哎，回向。什么没有说回，没有特别指说回向，哎，回向众生。他这边只举说，以这个无福无着解脱心呢，来回向呢，能够具足普贤的身口意业嘛。然后他这边就问说，那为什么不是回向众生呢？然后这边就回答说，哈，哦，他说成就普贤的三业哦，你能够完成普贤的三业，你自然就能够摄受众生了。好，哦，这样子就很圆满的，就说主要也就是这个无福无着解脱心呢，就是要成就普贤的身口意业。那一旦普贤身口意业成就之际呢，就能够摄受众生了。好，所以这边的一个回答就在这里，为什么不说回向众生呢？好，他说成就普贤三业，方能穷尽众生界而摄化。嘿，所以也就是在摄化众生，啊，也就是在回向众生的意思哦。好，这样子的回应，有这样子的回答。好，那我们看别的部分它怎么表示呢？别的部分就是指，哦，个别针对，因为前面已经把普贤菩萨身口意业提出来了。好，那现在就是个别的来解释说普贤的内容，从因位跟果位来说。好，因为说普贤三业得用啊，那再进一步的告诉我们如何再了解普贤。那普贤它能够摄因跟果，普贤摄因位跟果位，所以它分开，重新从因位的究竟跟果位两个地方。因呢，普贤的因呢是三业的部分哦，自在跟广大三业。好。那果位再把这个广大跟自在再做一个深入的表现出来，更深入的描述哦。首先是先从我们先看普贤的因位有哪个地方，我们先看普贤的三业，身口意三业，哦，这很重要，自在的三业哦，还有广大的三业哦。我们凡夫的三业是没有办法这样子的，哦，我们就是会有很多这个障碍啊等等。那普贤他三业是可以自在而且广大的，在这里哦。那先看，哦，自在，普贤三业自在是哪个地方呢？从行跟德来看哦。好，哦，行呢，行是指这一句，修习普贤，勇猛精进。好，这是无福无着解脱心，第一个是行所依。好，是这样。那再来他的成德呢，普贤的行所依之后所能够成就的德呢，仍然离不开身口意业哦。好，首先是行的所依是修习普贤勇猛精进，那所能够成就的德是在身口意业，身口意三业，还有包括三世间、众生世间、七世间，好，这两个。好，那意业有包括哪些呢？哦，普贤的意业那个成就呢，就包括能够呢所谓的用作无福无着解脱心，就是具足无碍陀罗尼，无碍因身陀罗尼门，还有呢见普具足普贤，能够见一切诸佛，还能够见一切诸佛陀罗尼哦。而且呢，还有呢，分别一切因身能演说无量法，如云一样无量的法云，
还有呢，持一切劫行陀罗尼，于一切世界，他说，也就是于一切世界呢，能得持普贤一切劫行陀罗尼，而且呢，具足修习诸菩萨行，好，也就普贤菩萨行也能够摄受具足一切的菩萨行，一切菩萨行也没有出于，也不出普贤行，普贤菩萨行，在这个地方，先从意业开始解来说德哦，普贤的德，前面是指他的行哦，好，勇猛精进，普贤这勇猛精进，以这个无福无着解脱心的勇猛精进修习哦，那能够得呢，就在这里意业，好，再来是身业。深夜呢，好，我们看深夜也很内容也很详细的、哦、所谓的深夜就包括呢一个众生身、哦、于一众生身尽未来劫示现普贤菩萨一切自在神力、哦、一众生身一切众生亦复如是，也就是说普贤能够以一切众生身为身，所以在一个众生身中能够见普贤一切，能够见一切身，好，在普贤一生里面能够见一切众生身，如一众生身，一切众生身也是一样，一切众生身也如普贤身一样的。还有再来，以这个回向说无福无着解脱心能够得普贤自在神力哦，还有示现能够示现一切诸佛菩萨众中。因为普贤菩萨是可以说是一切菩萨众之首，好，而且呢，能够见佛，好，还有再来得普贤一法门，在无量无数劫里面能够示现诸佛无尽自在，度脱一切众生，好，等等，在这个地方深夜里面就可以显这种无量无边的自在哦，好。或者是说再来得普贤是在于念念中哦，无穷尽的、哦、没有间断的念念中令众生安住实力，还有呢好，还有呢得普贤是在呢能够于一切众生身得见诸佛自在修普贤行、哦、唯有普贤才能够达到的这个深业的这个部分哦，成就的德，好，意业、身业，再来是语业哦。语业有哪个部分呢？语业说、哦：这个回向呢，以无福无着解脱心得普贤自在，一言中分别一切众生因生语言，调伏一切安住萨婆若地佛地。好、哦，这个语言语业的一个自在。好，再来是众生世间跟这个气世间的自在。就指这样，这是空间上面来说的哦，众生世间和气世间这么说、哦、同样也是因为这个无福无着解脱心得普贤自在，于一众生一个众生身中呢能够容受一切众生，而且呢一花中得一切令一切严禁世界好、哦、皆悉安住在这个普贤自在里面，在这地方好，就是说众生世间跟气世间都庄严自在、哦、而且能够受一切众生，好，到这里就能够没有空间上的一个限制了，乃至于普贤菩萨的三业，好，这已经不是三圣或大圣 所能够达到的地方，好，这里是在讲的是依于这个行，就是这个回向，而且还勇猛精进修习普贤，这个是行的所依的地方哦。那修依呢，就能够有所成德的成就的这个德哦。好，这边是在自在三业，说的是自在哦。那广大的三业呢，同样也是普贤哦。广大的三业哦，前面是讲自在，那这边广大的三业是指什么呢？广大的三业里面，它分十门十个经文，也是不离开身与意哦，都
都不离开生与意的一个更广大的来描述普贤的这个三业的一个广大。好，语业，好，首先是语业，就是说声声这个音声，好，片，而且无休息，片没有休息的，好，还有它的声业，广大的声业体跟用。那意业呢，是指它的字跟果，因跟果，因字跟果字，因跟果这两个跟字有关系的这个意业，好，意业是跟字有关系的这个地方。那再来，后面的通三业哦，好，来讲说三业的广还有深，好啊，意业能够摄一切法哦。我们看经文也许会比较能够来，也可以了解哦。好，首先这个意业怎么说？语业说菩萨摩诃萨复作是意无，同样也是无福无着解脱心善根哦。好，这个是第四个回向哦，第九个这个回向出生普贤微妙音声，微妙音声充满法界哦。好，还有呢，同样也是这个回向哦。如普贤于念念中，念念中渐进过去记无量无边世界诸佛闻所说法，受持不忘，受持不忘哦，庄严佛家哦。还有再来，于一切世界中演说诸法，皆悉究竟，嘿，好，就是普贤尽未来劫。于一切世界中说诸法无，皆悉究竟。语业这个部分，语就是音声这个地方能够说法演说诸法哦。前面意业前面是先说四个三业的一个体用跟广大，先说语业，再来说声业哦。声业哪个部分呢？指的是这个空间上面说。在于一切世界成最正觉，于一切世界成最正觉，初心于世，而且能以一光一光哦，普照一切世界，普照虚空等一切世界， 一光就能够普照虚空一切世界哦。这个光不是我们这种小圣的光，或者是萤火光，这个光是遍满的，能够遍照一切世界的。好，这个是深夜从光 来看哦。能够一切世界 成正觉，好，而且光呢能够遍照一切世界，好，这个是同时性的哦。好，再来意业，意业怎么说呢？意业里面哦，就是指说无量无边智慧，得无量无边智慧了，随顺诸地神通，成就普贤菩萨行哦，而且能够得究竟如来智慧了。等于说，普贤菩萨他的身与意已经是等同于佛了，好，而能够遍一切佛世界，广说法。好，那这里说于一切劫嘛，说如来智，好，诸劫系尽而智无穷尽，就算这个劫时间上嘛，这个劫能够穷尽。但是这个智呢是无穷尽的，具足普贤菩萨所行，这个智就如佛智一样是没有穷尽的、哦、普贤菩萨的这样子的德已经等同于快已经是等同于佛了、哦、这样。好，最后是劫这个三业哦。劫这个三业呢，这边就这样描述说、哦、于法界等一切如来，好，法界等一切如来菩萨所行，能修习身口意业而无懈怠，如普贤于身口意业没有懈怠哦。还有呢，得佛无上菩提，好，一生不违法身，就是这个身，好，一生跟法身也是一致的，一生不违法身。好，还有乐说辩才无尽，调伏一切众生哦，好，见普贤愿。还有呢，入一一法门，好，
以这个回向哈，这个入一一法门，普照无量不可思议世界哦，哦，而且呢，在于一切法门尽其原底，也就一切法门穷尽它的根源处，好，根源处呢就不离开普贤菩萨行，得究竟萨婆若地，就有佛地这个地方。好，这边是把三业做一个骗一切得无上，这样子做一个小结。好，因为前面是个别的，个别的把三业生与意三业个别的。说出他的广大的三业，好，这就这是指普贤的哦。那前面是在自在的部分，也是指的是三业，那是从行跟德，从行普贤菩萨的行跟德来展现出他的三业的自在。好，那三业的广大是也是一样不离开这个生与意三业，但是更强调他在体跟用以及因跟果这个字，因字跟果字还有体用这个地方，来显现说普贤菩萨三业的广大。好，在这里，那这边是指的是普贤菩萨的因位哦，因哦，还只是在因而已哦，就这么样子的甚深广大了。那普贤菩萨的果位究竟呢？好，果位究竟从法来看哦，法的广大跟法的自在，能够设法广大，设法自在，还有成就维系智哦。好，这里面呢就很详细的提到普贤的果德，那是算是他的果德的部分呢，来表现。那果德的部分就是从法的设法自在，还有维系智，维系智部分哦。设法呢有所设的法，有广大跟自在，还有维系智、哦、这个范围里面来说它的果位、哦、那这边说设法的法的广大跟自在、哦、这边就是包括所谓呢重重之法，相即相入重重之法，还有维系容持甚深之法，还有呢平慢之法、哦、我们来看经文，下面读经文就可以让我们更了解哦。经文还是蛮重要的哈、哦。这里的设这个法呢，有十个范围哦，就包括什么方便、离痴，哈、哦，还有也是包括生与意三业，还有一切智，好、哦、得佛法身，得无尽神力哦。指的是设法广大里面有这十个内容哦。首先第一个叫做什么是方便呢？好，我们看方便就是这里来看，方便就是指说自在嘛，巧智自在称为方便哦。好，那这边就是此无福无着解脱心三根，就一境界中嘛，以一切种子哈，一切种子哦，这边这个地方不离开智哦，一切种子哈，分别了知一切种子穷无由无穷尽，而且呢究竟普贤彼岸庄严修菩萨行，具足成就方便大王，哈、哦，这个方便特别哈、哦、大方便在这里，还有呢设法广大的第二个是离痴哦，哈、哦。无名住地，无名住地穷尽，无名住地尽，好、哦、啊，这边都会用王来称呼说离痴，好、哦，如经文说，此回向好了哈、哦，说此生尽，未来即生啊，这一生尽，未来即生，具足普贤菩萨所行及一切种子离痴法王，好、哦，离痴能够离痴哦。离这所有的一切智，好、哦，还有呢，说的是法，它这个法是指什么呢？慧照，好、哦，如经文说，得无碍法名，得无碍法名，照一切菩萨行，
造一切菩萨行，修正业，具足普贤自在方便。好，这个部分，好，再来下面也是讲的是方便的地方。那这边的方便就有十个内容哦。我们一般说哦方便，好，前面也有。那这边是成所化，为了要教化，你会方便。那这里呢，也就是说用这个无浮无浊的解脱心，这个善根呢，好，来得应该说是化巧巧成所化嘛，哈的内容有分十个，就是指说哈得无量方便、不可思议方便，这边都是指方便的一个内容哦。菩萨方便一切智方便，调伏菩萨方便，还转无量法轮，不可说不可说，种种说法方便，无分际无畏，还有说一切法无余方便。好，这十个都是在解释方便的内容。好，好，那这里呢，我们看这边会一个结前面的这几个，这几个就是方便啊，还有法啦，还有离痴啊，好，做一个稍微的结，就是指说哈，就是指这一句说，得如是一切随顺方便智，巧修普贤菩萨所行哦。因为前面这四个就是指的是，就在这个地方，种种的方便哦，好，有十段的经文，包括前面的这个巧智，好，巧智在这边啊，所以这边就针对这四个部分，针对这四个就是指说，设法广大的前世门做一个方便的小结，好，结这个无尽。那再来第五个，开始进入第五个的深夜之前，前面有一个回答问答，好，这个问答其实蛮特别蛮重要的，我们要来读一下哦。就是说这边有一个问题就问说哈，前面是名普贤因呐、啊，我们普贤的不是有分普贤因跟普贤果，好，那何故彼中也有佛行啊？好，那这边是名果，此中名果啊，为什么有行呢？好，这边是我们现在读的是普贤的果位嘛，前面是因位，我们因位读完之后，好，因位的究竟，现在接的是读普贤的果位哦。好，那这边就问说，那前面是普贤因也有果，也有佛的行啊。那这边说普贤的果啊，从果嘛，从果的立场说，这边说普贤的果的行，为什么有菩萨行呢？哈、哦、啊，这边就有回答，会就举之前的祖师，之前的祖师怎么回答？之前祖师回答说，举果显因呢、啊，前面说普贤因里面也有佛行，好，所以是举果，举这个举果显因。那这里呢是从普贤的果，所以呢举因显果，好，好，然后再又接着说哈，又接着说普贤修行与佛等，因为普贤的这个位呢，等同于是佛的这个，好，行佛一切行，说佛一切法，说佛所说之法，所以这边就说普贤修行与佛等名普贤行，那佛行大行名为普贤行，也就是普贤之行也是属于佛的大行，这样子可以了解吗？就是说普贤行与佛等叫普贤行，那佛行之行呢名普贤行，也就是说佛的行呢也就是指普贤行，也就是说这个回答立场，就你从普贤菩萨的立场来说，或者说从佛的立场来看，好，如果从佛的行呢，佛的这个大行呢也就是普贤行啊，好，那如果从菩萨的立场说，普贤修的行跟佛等同于佛呢，所以是叫普贤行。所以说如果从菩萨行，从普贤行，或从佛的行来看，都可以说是普贤行。
好，只是说从这个立场上不一样，从菩萨行来看，或者是从佛的行来解释。好，那另外呢，再来解释说，进一步解释，这一句是指法藏的解释。法藏解释说，啊，经虽然说经云哈，虽得佛道转于法轮，入于涅槃，而不舍于菩萨之道。好，好，就是法藏大师在进一步的解释啦，好，所以再进一步解释，所以呢，就说是菩萨行，菩萨行就所谓的因满，因哦，这个因，因地上因满成果用啊，得果不舍因啊，好，不会因为得了果，那你的因就不见了，就消灭不见了，好，那因成就圆满了，你自然就是果用啊。好，所以因跟果不是可以一刀两断的。好，就是说普贤行是因满成果用，那得果也不舍因啊，因跟果两者是不可以分割的。好，是这样子。所以说以因果二位即入无碍，各收法界。好，所以因果无碍能够骗法界，能够摄法界，这样子。而且又再说，因穷法界聚于果，因穷法界聚果，果摄法界合于因。好，哦，所以这个法藏大师的这个文字的进一步的解释，哦，非常，我觉得非常棒，他这个文字描写的太好了，而且字数都一样，二四六八，等于算七个字也不算的话，二四六七个字哦，哦，这一句很经典，要背起来。因穷法界聚于果，果摄法界合于因。好，所以在这法界里面不离开因跟果，穷尽法界，嘿，因跟果是可以互摄的，无碍的。哦，嘿，这样子。好，然后再来下面接着，我们接着看了深业，前面讲的是方便哦，哦，四个。这里都只是在讲摄法广大里面的十门哦，十个内容哦。第五个是讲深业，是指这个普贤菩萨的深业哦。那怎么说普贤菩萨深业令见者欢喜呢？好，这边这节经文就说哈，令一切众生皆悉欢喜的菩萨不退转清净善根，究竟安住普贤诸业。好，他这个深业是普贤菩萨的这个深业呢，嗯，殊胜的，好，哦，见者欢喜哦。好，这个是深业地方。那雨业呢？好，雨业的这个净口业这个部分哦，同样得清净智哦，能分别众生语言，一切口业清净庄严，微妙言辞微妙言无能及，好，哦。普贤菩萨的这个言音说法非一般所能及的，非二圣大圣者，哦，这边是一圣者的这个菩萨哦，哦，非无能及的，哦，非一般的，哦，而且能够，哦，分别众生语言哦，种种的分别众生语言，一切口业清净庄严，哦，这个口业很难修行，我个人觉得这口业很难，有时候讲话太快一出去说不回来了，我们还要用很多的话去解释，去描述不是这个意思啊，不是那个意思，不是这个意思，有时候就是这个口这个音声一讲出去真的就来不及，就说不回了，所以还要用更多的语言去描述，去解释，去澄清，好，这样子。但是呢，菩萨他在讲法呢，他能够很精准的这个语业呢，他能够很精准的知道对方所需要的内容，说的是恰到好处哦，吼，所以什么广能分别众生语言，一切口业清净庄严，清净庄严他就是不会有误失，不会有口误的时候。我们是常常会说常常会说就是言多必失啊，有时候啊
这样子，总之这样言多必失。好，啊，那普贤菩萨他这个能够分别众生语言，那众生无穷尽啊，什么类众生他都能够以音声教化，这是语言的语业的地方哦。好，再来声语意业，这是指字的部分哦，知一切法字哦。我们来看哦，知一切法字呢，就是指说同样的哦，他都会标举这个回向名声，说以此无浮无浊解脱心善根哈，悉能分别一切佛刹。好，这边是意业嘛，知一切法字，那虽然没有这样子说啦，但是用字来表现，能够分别一切佛刹、一切众生、一切诸法、一切庄严。好，其心清净，出生一切如来法藏，究竟一切智，善能随顺普贤所行哦。好，这是知一切法智，在这个地方。那照这边为止呢，就是已经把哦，前面是因为这十个内容是在讲设法的广大方便嘛，还有离痴，好、哦，好啊，再来后面是接着身语。好，还有一切智，好，身业语业一切法智，好，这十个内容里面的七个，后面的呢，从八得佛法身哦，哦，得圆满根，得无尽神力哦，都是在这个设法广大的范围里面，好，后面是三个三门，得佛法身，得圆满根，得无神力哦，好，我们这个后面三个呢，三个内容我们等一下再来读它哈、哦。好，我们先暂停一下哦。我们刚刚接着刚才的地方哈、哦，我们说这个是色普贤菩萨说他的这个果位，究竟果位的这个法色法广大，前面是色法自在嘛？好、哦，前面讲色法自在，我们读完之后呢，现在讲的是色这个法的广大。色法自在，我看好这边色法广大有十个项目哈、哦，我们现在读第八个。好，我们前面是七个，包括身语意业，还有方便，好、哦、离痴法明这个地方。后面接着呢，读的是得佛法身哦，哦普贤菩萨能够得佛法身自体相用哦。我们看经文就很清楚说哈，得一切佛无碍法身具足解脱，修如来法哦，哦，摄佛功德住佛境界，好，住佛境界哦，大智普照。在后面再接着修习菩萨清净之行，随顺方便，能分别一切法藏。好，出生无量大圣自在，示现无量无边一切众生无上大道，具足普贤行愿回向。这个是先，这个是指这个佛法身，指的是得佛法身自体相用哈、哦。这边好、哦、都是在针对普贤菩萨的部分，他的行愿这个。行、哦、还有得圆满根哦、哦、所谓的根就是指我们的六根啊、哦、善根啊这些种种的，因为我们取这个根就知道，就好像树根的那个根，它能够生长嘛，能够摄受养分啊、哦、能够生长、哦、那这边说身后意，也就出生无尽受法意，能够根气灵法，好，受法这个根呢，就好像我们用现在的譬喻，就是说，就像那个树根，它是不是可以吸收养分、水分嘛？能够摄受、吸收一些的哦。所以说，根气灵法哦，就这根具有这样子的含义。还有能够出生，那个根能够让这棵树滋长强大嘛？还有，这个让这棵树能够再长出一些分叉，吼、哦。其他的芽好、哦、分出来，能够再出生其他的，好、哦，就是指根的意思哦。好，那这里呢，我们看经文怎么描述呢？
经文里面有这么多句哦，我看哦，列大概有15种，我们来看是不是这几种哦。也就是说哈，就是第九个回向，以此无福无着解脱心善根得名利根，好、哦、就跟根有关系，后面这每一句都有根的这个字哦。得名利根、善调伏根、于一切法自在根、无穷尽根、修习一切善根之根，好、哦、善根根、一切佛境界平等根，还有受一切菩萨不退转哦不退转即大精进根，好、哦、这十五个、哦、分别一切佛法金刚界根、一切如来智慧光照金刚现根，还有呢诸根自在根呢。还有一切智根呢、啊，无量根，满足一切根，无碍清净根等等。最后呢，平等修习诸愿根，好、哦，就是指说这个普贤菩萨获得的所得这个圆满的善根，有包括哪些？哈、哦，就是经文里面好、哦、详细列出来的名利根、调伏啊，一切法自在啊，好、哦，一切佛境正平，一切佛境界平等根啊，还有好。哦这些的诸根自在根等等，好、哦，就是举出列出这一些个，好、哦，最后呢得神力哦，得无尽神力，好、哦，得无尽神力呢，以此等力依哈、哦、依这个力来修普贤行哦，总的来说就是说得一切菩萨神力啊、哦，一切菩萨的神力，好、哦，那。别的有 哪些个神力呢？十句哦，有十个的这个内容，包括哪些呢？一切菩萨神力，好，还有这无量身神力，还有呢，无量智慧境界神力，哈，不离一处啦，能示现一切佛刹神力等等，还有呢，无碍不可自持自在神力，四现摄取一切佛刹安置一处自在神力，还有呢，无碍解脱自在神力，哈、哦，一念自在神力，还有呢，以少方便一念自在神力，一无所有自在神力，还有呢，以一毛哦，这么维系的，一毛系服世界无量世界，一毛这么维系的，能够服。无量世界哦，持游行法界、游行法界等佛刹示现众生，还有呢，就得究竟妙慧智慧门自在神力，修行普贤菩萨所行。好，所以这到这里，是不是每一个后面都是要修习普贤菩萨所行呢？我们来看哦。哦，这边是讲修习诸愿善根，好、哦，那所以在这十个到最后的这个无尽神力呢，都是在表现出普贤菩萨的这个果位究竟。好、哦，那分它的果位是分两个，设法广大以及设法。究竟，嗯，广大，设法广大，这是在果位的部分，好、哦，这边的内容，好，我们刚刚读完的是设法自在，现在刚刚设法广大，那现在讲的是，现在我们继续来读哈、哦、自在，哎，这我们因为这。一个第八个回向内容其实还蛮多的哈，啊，解释的也蛮详细，就是说，让我们借这个机会读这一第八个回向的这个机缘哈，来详细的了解一下哈，如何的很仔细的了解普贤的这个行的内容，或者他讲的非常的详细，从因为果位因跟果，啊，特别呢是。不离开普贤菩萨的身口意三业哈、哦，这三业里面，所以如果对于普贤行的一个有兴趣的话，这一个回向里面
是值得我们可以仔细的去把普贤行的这个内容透过这个第八个第九个这个回向来表现出来，好，可以更丰富更详细的知道说普贤行的一个具体的内容。因为法藏大师他就跟我们说过，这一品其实是在讲普贤的广大行这个十回向哦。好，那我们现在接着是在讲果位的部分，前面是设法广大，那现在接着是设法自在哦，好，也是跟这个法有关系的。前面是广大，现在自在。那自在里面，前面广大只有十门，那现在自在有十五门哦。我们看哦，这个自在里面包括哪些呢？身，还有无碍身、普眼智。哦，普眼智，还有法界行智，入劫哦，入劫哦，好、哦，长劫、短劫、无量劫、入劫，还有身业，还有呢，见佛闻法哦，皆能够很自在的入世界自在等等，在这个地方都是在讲智有关系的，自在是跟这个智有相关的，好、哦，那所以它分十五个内容。知心自在，知想自在，入世界自在，还有呢，知语，好，知根，知法，知业等等。啊，这边内容分得很细哦。我们来看他这个自在如何，好，他所要描述的有哪些呢？好，那这十五个的这个自在是要说重重设法无碍自在，好，重重设法无碍自在。不离开这个用字，用这个字来表现出来。好，第一个叫做无碍身智哦，无碍哦，第一个无碍身智哦，是指说哈、哦、身啊、哦，身能外片而内含容。好，这个身内外片容，好，自入无身而生大行。好，身跟智哦，无碍身智哦。所以这边就身呢，这个空间上面能够片内外，能片外片而内含容，吼、哦，就是内外含片，含片一切内外啊，自入无身哦。好，好，在这个标题很清楚，然后看来看来接着看经文哦，经文就说哈、哦，经文描述一念情哦，往诣无量佛刹。一念呢，一刹那，一念，这已经这个时间这么短促，可能我们也很难去测量出来这个时间有多短。一刹一念情哦，能往诣无量佛刹哦，哦，到无量佛刹，一生一生哦，能容受无量佛刹，一生能够容受无量佛刹，也就是说，一生以小能容大，好、哦，容无量佛刹一念。一念能容无量佛刹，也是从小容大，好，而且得甚深微妙智哦，微妙智地能分别诸佛世界，得无生心，好，细入普贤菩萨法门，生菩萨行，好，先说深智无碍哦，好，能以小入大，以小容大，好。第二个法界行智，法界行智哦，就是生如来家修法界行智哈、哦。这边是生如来家，我们凡夫没有办法自主的说我要到哪里去投身，我们是随着我们的业力，好、哦，随着业力在进进出出的在轮回不断，但是呢，菩萨他可以由他的愿力来，好、哦、来做，用愿力来做这个生如来家。那这个不是我们能够做得到的生如来家，那就非常的殊胜圆满的哦。那生如来家呢，怎么样呢？修菩萨行哦，好、哦。以无浮无浊解脱心善根生如来家修菩萨行具足无量无数不思议法哦，无量大愿悉成满分别一切法界及三世法界而无懈怠，好，这样子，而且是这边说随顺
普贤菩萨诸行究竟智，究竟智界。好，这个是讲一切智哦，不，法界行智。好，法界行智，特别是在僧如来家。再来下面普眼智哦，因为这边都跟智慧有相关的哦。好，那僧普眼智说哈，以普眼见自在法界，于一毛道等等，一个微小的，好，好，因为普眼能见自在法界嘛，那这个的普眼不是我们凡夫二圣之眼哦，所以它能够从一毛道里面去见。于一毛道哦，来看哦，他说容一毛道之路名为毛道，就是很微细的，就好像我们那个毛细孔一样哦。那这一毛道里面能够令三法圆满，三法是哪三法呢？能够容一切刹一切法界究竟空界。那这边就是从事从理跟事空的三个部分来说，然后这边说为什么能够如此呢？好，这边有回答，有两个意思哦。因为法性融通啊，好、哦、才能够达到法性融通，事水理融，而且缘起相由，无碍即入融持自在。就是说，其实法藏在讲这个十玄门的时候，或者是在讲这个数十一到十的时候呢，他会常常会用这个法性融通跟缘起相由。那最重要就是前面这两个，其实是有十个来说明这个无碍的原因。好，有十个说明能够何以能够无碍呢？是第一个法性融通，缘起相由，才能够构成这个一容大，好，一能容大，大能容小，一能够遍摄一切，好，一切不离一，就是这样子，大跟小，一跟多，如何能够相摄相入，相即相入，是因为有这十个法性融通，缘起相由，前面这两个是主要的，最基本最根本的，那后面还有，好，六性还会有，它有分十个理由。就是这个法性融通，缘起相由这样子。那来看普眼智的经文，好，这边说哈，与一毛道，就一个小小的毛细孔的这个一毛道，分别无量无数佛刹，能包容一切法界哦，还有呢虚空界等，好，一毛道一切法界，虚空界等一切毛道，就是小能够摄大。容大，嘿，那就说以这个普贤菩萨清净法门开智慧眼，好，这个地方就是说的是普眼智哦，好。第四个是入劫智，入劫智呢，就是指说我们的劫有分长跟短，长短劫嘛，哈、哦，长劫入短劫，短劫入长劫，都没有障碍的哦。好，所以这边说能以无量无数阿僧祇劫为一念，好，以一切众生诸念为一念，摄受所有一切，这都多嘛，摄受所有一切众生的诸念于一念，好，作为一念，还有呢以诸方便，这样子能有普贤菩萨的身心究竟，皆由普贤菩萨身心究竟能够达到入这个这边这样讲，入这个劫，所谓的长短劫无碍，这样子，无量就无量无数阿僧祇劫是这么长，以为一念能够摄受一念的，不摄受于一念哈、哦。像我们之前读的那个十事嘛，十事无碍，十玄门里面有这一项十事无碍，十四五万里面就是指过去现在未来，
过去、现在、未来，过去里面含有过去、现在、未来，各含三个；现在里面也有过去、现在、未来，那未来里面也有过去、现在跟未来。好，那不是九个吗？但是这九个不能离开一念，都是为一念所摄受而成为十个，所以称为十事。好，所以这边这一句就出现，说这里也出现这一句。可以跟我们说，这个十事不离一念相呼应的，就能以无量无数阿僧祇劫，哦，这个就是无量无数啊，就是无量的色为一念，以为一念呐，啊。好，啊，我们刚刚只是举说十事受以十事不离一念，好，是这样子，而且以一切众生诸念为一念，好，这是多跟大跟小或多跟。少的一个，好，同时都可以相即无碍的相融相即并存。好，这边是指入劫的字，还有前面刚刚我们读的是普眼字哦。后面再来讲深夜哦，好，深夜这边是讲深夜自在，是指说一生即多，多内各融。好，我们看。经文是这么说，经文说一生内能容受无量身，一生一切身亦复如是，具足普贤菩萨回向，哦，同样也是这个普贤菩萨的回向，一生能够容无量身，多身嘛，哦，一生身一切身也是一样的，哦，这个是深夜的自在。还有呢，见佛闻法自在，就不着佛，好，在这里哦，这边说入一切诸佛境界哈，见诸佛虚空等清净法身，见的是法身的哦，相好庄严神力自在，而且梵音微妙，具足广说无碍正法，好，闻彼佛法悉能受持，能够受持佛之法。与彼佛身了无所有，好，悉得普贤菩萨无量大愿，永离众生心想见到，离众生的一个心念啊、想啊这些颠倒，好，颠倒心想等等一切的，而且能够说无碍法，这个法是指正法哦，好。了佛与彼佛身了无所有，得普贤无量大愿。好，再来以一生为以法界，可以说这边这个地方，也可以那么讲到这个身，也可以说普贤是以法界为身呢，啊，好，无量身的法界为身呢，啊，法界身呢，啊，好，而且能够听闻佛法，能够受持，也能够受持不忘哦。好，再来入世界自在。好，入世界自在呢，回转，他说就是回动转变随自无碍。来看哦，这个世界是所有法界一切世界哦。好，那这边经文这样描述，一切世界，入翻覆世界，入浮世界，也就是说翻世界、覆世界、浮世界。所有一切的世界，我们在前面有华严经三十四品，其中有一品世界成就品，我上面记错哈，好，我们先说有一品是在讲世界所有的相状，有三行的世界，富的世界，还有很多世界不是我们能够那个世界的形状、相状，好，哦，的样子，有无量的这个世界，哦，在这里，好，哦，那个在内品里面表现出来，我看要不要找，好，我们下一次能够把这一品，我把这一品找出来，他这边讲的种种的世界的相状不一样哦。好，那这里说入一切世界哈，入翻覆世界，入浮世界，还有一念中哦，一念就能够遍入十方一切佛刹，而且分别应该是指因陀罗网世界，分别一切平等法界，哦，
令杂世界为一行，无量种种世界无量方便。还有呢，如虚空，皆如虚空哦，也不坏世界之性，修普贤行，住菩萨地。好，这个地方，好，入世界自在智哦。好，那、啊、再来是接着说，知想想想哦，知想自在智是指说哈、哦，一切法皆悉想念中而成立，是故一切皆悉想也。好、哦，一切的想啊，一切的想啊，念啊，好、哦，就能够具足自在哦。那这里有分38种所知之想哦，所知之想能够分38，有哪38个呢？先说这个经文里面说能够分别一切诸想，就是在这个地方我们看哦，38种想很多，有众生想啊、佛刹想、方想、佛想、事想、业想，还有根啊、识啊、受识、烦恼等等，转法轮想，吼、哦、见诸佛想、成熟想、种种方便、出生想、种种地想，好、哦、这边就有分38个类哦，去想、来想、坐想、立想、觉想，还有睡想，哈、哦，这边整个都列出来，在这里面有分这么多个详细的，好、哦，那这里就是指说，能这边是在显能够知，显能知，就所有的这些念想都能知道，好、哦，这样子能够分别一切诸想。分别切不会有乱杂乱等，好，那最后这边的经文又说哈，如是一切诸想一念中悉能了知嘛，不会有所混乱哦，心无虚妄，心无所着，好，就是因为心无虚妄能够离诸想嘛，而且心无所着能够离诸障碍，好，还有在后面再接着说，一切如来智慧充满哦，而且呢，一切佛法长养善根，嘿。而且以佛法来熏其身，常为诸佛，而且常为诸佛之所摄受哦。吼、哦，还有呢，于白净法未曾退失，能善能修学等正觉法，等正觉法就是佛法哈、哦，善能修学。好、哦，还有呢，修行诸佛普贤所行，具足诸愿，嘿，具足诸愿呢？这个愿呢，我们知道有那个有。一卷叫做普贤菩萨行愿十大愿呐、啊、哈、哦，这个是普贤十大愿的这个部分是在我们在60卷或80卷里面没有的部分，好、哦，特别是在普贤行愿的这一部分是60卷80卷所没有的，好、哦，那像其他是入法界品的其他的不同的翻译本，好、哦。因为入法界品其实是在讲普贤菩萨的行愿，入法界品，好，还有再来还有的一念中入方便地究竟智，好，好，这个是在这个部分是讲知想自在哦，想这个部分哦，还有知心。知心的包括哪些呢？知心叫做知诸心相及业依心意。好，来看这边，一一心观无量心，离诸虚妄无所依。好，那心不依故，所行各异，业相不同啊。好，就是我们的心所起的种种的念不一样。个人所依的念想不一样，那业呈现的业就不一样哦。吼、哦，在这边的经文是这样。好，那后面接着呢来看，知处处处所哈、哦、处依及一切知处自在，这边特别说一处哦，于一处能分别无量处哈、哦，一切处也是一样，一处这样所有一切处都能有，都是一样能够。定知满足普贤大愿智，好，还有呢，再来后面，我看我们哎可以哈、哦，我们来看知业自在哦，知业的自在哪些个业呢？于一业一个业哈、哦，分别知无量诸业，
种种缘照，一个业就能够分别知道无量诸业的所有的因缘所起所造的。一业如是，那一切业也一样哦，一切诸业也亦复如是哦，哦，这样子，这个是业的知，业的知，然后知法呢，法的自在呢，知法自在智，这个法是指说一法中，一法中知分别知一切法，好，一切法中知一法，好，这是一跟多的这样子的一个能够都能够同时知道，不会妨碍的。好，入一切知一切智，一智一一法一切法，这样子，而不相违，也不执着，不违不着。好，这个是知法的自在。好，那后面再来第十三个哦，语知语的自在呢？这语无知，这个语的自在能够等无碍无碍尽耳哈，可以这样子。这边是指说。一语中，一语中分别知无量音，无量言音，犹如呼响。那一语中如此，一切语亦复如是哦。哈、哦，语彼音，语彼言音无所依着哈、哦，无所依着。住菩萨行，住菩萨行，智慧成就，逮得普贤，无碍尽耳，得的是这个耳根清净。无碍耳根清净哦，于一切音声能够分别知无量，犹如无量言音，犹如呼响哈、哦。一语中一切语亦复如是，这边中文是耳根的清净无碍。好、哦，再来，根知根说法，那么就是指的是说法的部分哦。这边经文说。一一法中能演说，一一法中能演说不可说不可说诸法哦，而且长养善根不可思议，应时说法一切时解脱，应时说法就能够在很准很恰到好处的能够很针对所要教化众生那个时节因缘，好，就是好去教化，而且一切时解脱，应时说法，一切时解脱，了决定了之，众生诸根，哈、哦，随其所因闻佛音声，好、哦，而且佛一妙音乐无量众，一音佛一个妙音哦，就能够让大众，好、哦，乐无量大众，还有呢，一如来所，好、哦。菩萨大众充满法界，究竟了知一切诸行，住普贤地。好，再来念念中哦，念念中如说入法，长养不可说妙慧，妙智慧生。再来敬未来劫哈，敬未来劫，于一切世界一切佛所悉能修习虚空等行，有猛如普贤修习大智慧，具足一切行，安住普贤地哦。好，这边说得这个知根说法智，好，知根说法的智，最后一个哦，来看哦，知根自在，知根自在，好，知根自在，这边经文说哈，一一根中能了知无量根，不可数不可数亦不思议境界。修普贤行法门诸根，好，在这边的这个字有十五个，这个字都是自在，这是指那个色法自在。好，那这个法里面就都是跟字有关系，那就会有内容，就包括知根自在啊，比如说这个啊，一根知无量诸根呢、啊，哦，还有呢，知语知法自在，知业自在。知心自在智，知处自在智等等，这是十五个哦，都是在表现普贤菩萨的摄法的自在。好、哦，摄法自在智。好，前面讲的是摄法的广大。好、哦，这都是在说那个普贤菩萨的果位究竟哦，果位的部分哦。好，那后面呢，我们来看维系智有十个哈、哦，维系智也是有十个。这十个维系字也是在表
表现普贤为希自自在啊，那能哪些呢？知世间法的为希自哦，还有知众生的为希自哦，还有知菩萨行德，知菩萨的位德，哈、哦，还有知众生性质，还有呢知世界、知法界、知入界、知法智维系、知无余智、无余智维系，哈、哦，这边有10个维系智哦，都是也是智有关系的，因为这边都是在说放，这边是属于普贤的设法的果位的部分，好，那果位里面有分哈，就是所谓的设法广大、设法自在，跟法有关系，广大跟自在哦。那现在说的是维系智哦，维系的智，哈，都是属于果普贤果位究竟里面所具有的，好，那因为这里面内容有十。有10个，但是每一个里面又分很细哦。好，我们留到下个礼拜，我们再来读这个维希字的地方，就普贤菩萨的维希字哦。好，我们下礼拜再来读这个部分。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好，好，结束之前，我们先做一个回向哦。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